睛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刻下纠缠印痕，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着句点，思念在一瞬间倾倒地平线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并未伤他，他为博你同情，嫁祸于我，自己打伤了自己。这听起来确实像是他会做的事情。那我替他……你不用替他道歉，我也不想再听你替他与我道歉。你在这儿就是为了这件事？我只是为了和你解释。解释？你看起来不像是会为这种事浪费时间的人。以前不会，但现在我真的不想被你误会。不想被我误会？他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难不成他对我……不不不，一定是我想多了，那条龙是没有感情的，之前吃的亏还不够吗？我没有误会。您交代的事情都已经布置妥当了。很好，是时候开始我们的下一步行动。你二叔还是不同意你调查赵玉啊？赵玉那个老匹夫隐藏很深，他骗取了我二叔的信任。你也是，干嘛事事都要求着你二叔啊？你这个青丘世子当的真的是太失败了。你懂什么？赵玉在青丘运营多年，羽翼众多，若是没有十足的证据就下令搜查，定会引起青丘大乱。二叔他也是为了大局考虑。切，你看着吧，老子靠自己也能让那老匹夫露出尾巴。光放狠话有什么用？办法呢？守株待兔。那不也还是没有办法吗？你这个脑子还想报仇富足啊？你想想啊，老赵都能当着我的面毁掉罗盘，就说明他不想让任何人拿到幽冥符。如今哎，所以你的意思是有人要偷书？对嘛，你也不笨。所以啊，只要我们守好幽冥符，就不愁抓不到真凶。白小生，大生，怎么回事？都疼了一晚上了，怎么更重了呀？是尊者，他知道我拿到了幽冥符，誓师为教育他，怪罪我，惩罚了我在他那的真身。你的真身在他那儿？是，他利用我的真身，制作了一件黑影袍，日日穿在身上。
他还拿你的真身做了个黑影袍。他利用我的真身来控制着我，让我不得不服从他。那他不会？暂时不会。只要他还需要黑影袍的一点，我就暂时不会有生命危险。但是啊，他那一窜窜的力气，左一刀右一刀的刮在我身上，那可真是活受罪啊！对不起啊，一切都是因为我，是我连累你了。没事。哎呀，要是能和你一起泡冷泉……哎呀，如果冷泉能让你好，但你泡千八百遍，我都愿意。苦肉计果然奏效，谢谢你啊，颜慧。但你一直这样受他制衡也不是办法，等我练成幽冥符，一定想办法帮你拿回真身。颜慧，我们坐那边来。啊，哎呀，哇，好冷，好冷啊！坐这儿。哎，你就坐那儿吧。哎，挺好的，你们俩。哇，啊，是，好冷。这也太冷了吧。哎，昨天那块暖暖的石头呢？啊？你说什么？昨天有一块会发热的石头。哦，我帮你找。好，哎，去哪儿了？什么暖暖的石头啊？啊，就在这附近的呀。哎，没有啊。嗯，肯定有的。昨天啊，全凭那块石头，这冷泉水才不那么刺骨，不然真的要冻死人啊。就是这样泡的冷泉吗？是啊，得泡一个时辰呢。不过你放心，过一会儿就暖了。哦，这龙倒是喜欢做好事不留名啊。难不成是这块石头？是啊。好暖啊。是吧？让我做一下其实暖吧。白小生，我让你取幽冥符，你居然在这里泡冷泉，是嫌死得不够快？再拖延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先泡吧，太冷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怎么说走就走啊？竟然忘了今天是月圆之夜。天耀，你胡心灵不是归位了吗？怎么还如此虚弱？哼，你们果然在这儿偷懒呢。若非老夫突然前来。偷什么懒？他都这样了，没看我俩刚从水里出来吗？你快看看天耀是怎么回事。哎，这龙主啊，如今身体竟然不完整啊。这你都知道？老夫乃是仙国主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别吹了。我天耀的身体确实不完整，每当月圆之夜便会疼痛难忍，可他的护心灵已经归位了，按理说不应该啊。这一天啊，就是他身体最弱的一天，他还要在水中强行运用功法。哼，也是活该。功法？
这冷泉水源自于黑河源，至纯至净，也至寒至冷，本来就是遏制这世间一切的力量。可他还要在水下强行的运用功法去加热这冷泉水，消耗那也是正常的。这泉里的水怎么这么冷？或许待会儿就好了。你怎么不走啊？我腿冻麻了。你们龙可真奇怪，还有冻麻了这种说法。哎，没什么大不了的事，缓缓呀就好了。你们青丘新婚之人都要泡着水七天吗？哟，心疼了？没有。他心疼你，你也心疼他。如此的夫妻相扶相持也算很好啊。醒了就好，来青丘这么久也不知你住哪，就给你背回来了。你逞什么强？泡冷泉冷点就冷点呗，还非得在月圆之夜烧什么开水？我不想让你冷着。我出去透透气。李治，不能这样，不能再踏入同一条河流，绝对不行。就算是我误会了，我要跟他解释清楚。尊者说了，你办不了的事情就让我来办。就你能办事儿？尊者让你关注青丘那只老狐狸，可老狐狸人呢？逃走了吧？没想到你还在我身边玩起了花样。那可不仅你的心眼多。你说，虽然我没有拿到幽冥符，但是尊者让你关的老狐狸，你人也没关到。要是我把这件事情告诉了尊者，你觉得你还能像现在这样高高在上吗？白小生，你越界了。若不是你现在还有用处，我真想现在就杀了你。他应该就在那个里面翻译幽冥符。一会儿啊，你守这个门口，我守那边，一只蚊子都别给放进去。知道了。世子虽然此前在大殿前对老夫甚是无礼，今日能给老夫拜安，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啊。糟老头子闭嘴吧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我是来看幽冥符的。你这个臭小孩，你这甚是无礼！赶紧忙自己事儿去吧。多请求世子如此，请求威仪啊！他无礼教，你大
道德败坏，亡国之相啊！你是不是对这老人家太不礼貌了些啊？哼，他跟我二叔说话的时候也没见有什么礼貌。你看他都是要入土的年纪了。我跟你说，别的事情我没有经验，但你跟这种将死之人相处，咱们得宽容啊。骂人还得顺你。长兰公子让世子前去一趟书房。就这有诈。嗯，调虎离山之计，他定是想把我引开这里，然后伺机盗取幽冥符。哼，我才不会上当。那为什么只引开你一个人？嗯，哎，罢了，我还是去一趟吧。谅他也不敢拿我二叔做局，万一二叔找我真有事儿，那就不好。哎呀，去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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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二叔找我来能有什么事儿呢？最近练功也练了呀。二叔。你这是。你今天不用烧开水，我有这些秘密武器，不怕冷。我冷？你不冷。我今天除了泡冷泉，还有几件事要跟你讲。其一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自作多情，但是我发现你最近有把我们成婚假戏真做的苗头。如果是误会，那自然再好不过，如果不幸被我猜中的话，麻烦你克制一点，我们两个是不可能的。其二，我要郑重地跟你说一遍，我是不会再喜欢你的，我不会两次都踏入同一条河，并且我能想象得出来，跟你在一起我会有多累。你呢，有不得不要去做的事，取龙筋、取龙心，样样危险，犹如刀刃舔血。而我呢，只想平平安安地度过一生。最后，你是一条好龙，我诚心诚意地建议你恪守道心，做一条遨游天地的玲珑，不要耽于世间的情感，沉迷爱情是没有前途的啊。好了，说完了，听明白了吗？我懂了。我不需要。这哥哥怎么倔得跟牛似的？哎，都去了一天了，朱莉怎么还不回来？还能让你跑了？
请问，请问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有人盗取幽冥符，王宫已被封锁，正在查找贼人。花小爷，没事吧？他怎么了？他与那小贼交手的时候啊，受了伤，我刚刚给他喂了药，不久就会醒过来了。那幽冥符呢？哦，放心，幽冥符还在。这国主夫人留下的至宝，哎，我岂能让那小贼给偷了去啊？还好。此人的气息像是青丘王宫的人。我也觉得此人身形步伐像是王宫侍卫。王宫侍卫？你怎么不早说？天耀，赶紧通知长兰，让他封锁青丘王宫，别让偷书贼跑了。哎，何必去找那名不正言不顺之人呢？老夫早已下令封锁了王宫。你还能下令？啊，老夫有前国主的诏令，享有青丘的先斩后奏之权。前国主，那就是竹离爸爸的爸爸。是爷爷。哟，您辈分这么高呢？嗯。先生可还记得那偷书贼的模样？未曾啊。那偷书贼身着紫袍，蒙着面，浑身上下裹得严严实实啊。但是只要他再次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便能把他认出来。如何能认出？我在跟他交手时啊，在他身上撒了一口遗臭万年墨，那墨汁溅到了他的脖颈处，一万年都洗不掉。一万年啊！这一万年有什么稀奇的？老夫还有名垂青史墨，可留存永世。哎，不过这个墨太稀罕了，哎，用在他身上浪费。哎，这毛笔成了精，真是可怕。这遗失的一本，也请你们可以帮我找回来。先生放心，未免打草惊蛇，可见明日大婚未有，请王宫所有人前来观礼，然后瓮中捉鳖。未免再生事端，这幽冥符就由龙主暂且保管吧。你这个糟老头，我家王宫你凭什么封锁？见玉如见君，还不跪下。你拿着鸡毛当令箭啊？你爷爷给我的鸡毛，老夫就不能当令箭了？跪下。怎么了？对我行此大礼？你醒得真是熟。一入青丘，你们便时常一起行事，今日出事，为何没在一起？出事？出什么事？幽冥符一本被盗了。哼，你这小子，紧要关头你就把这丫头一个人留在这里啊？你们不要怪竹离，此前是赵玉来传信，让竹离去见他二叔去了。嗯，赵玉。嗯，对。你怎么样了？去了一天了，是不是赵玉算计你了？并没有见到他，我去王宫后院，二叔说要考我修为，我入石海之境，出来便听到这老头封锁王宫，我便赶来了。路上遇到了白小生。白小生，倒是一天没看见他。他知道明日大婚，十分伤心，说要一个人静静，明日就不来观礼了。他不来？他之前好像说过类似的话，不管他了。我没事了，幽冥符还在呢。既然我们大家都在，商量一下明天的计划吧。Thank you.
青丘所有人必须先去观礼，今夜封锁城门，不准任何人出入。是。看来明日我是非去不可。哎，站住！去吧。哎，等一下。安排好了，今日青丘王宫所有的人都要进入大殿观礼，没来的请假的通通都要记录在案，而且进门前都要通过毛笔经的检查，但凡身上有他的墨水气味一个都不会放过的。哼，看看谁在我们青丘作祟，定将那贼人有去无回。哎，对了，那日我们走后毛笔经又跟你说了些什么？是不是有什么隐秘的计划？龙主，你还没回去啊？这是请帖，请帖会发遍青丘。严先生，您方才说有一种墨可永世留存。龙主可是疑心老夫在打诳语？严先生，玲珑天药，有事相求。婚书，这青丘还从来没有立过婚书的规矩啊。嗯，黑河那边的人都有。哦，原来是女方家的习俗啊。嗯，既是这样的话，我就用名垂青史墨为你书写，保婚书万世永存。多谢先生。写今日家里出城，良缘永结。补他年，比翼连枝，白首永偕。我发现我已经喜欢上你了，燕回，谢谢你。红绳早系，花好月圆。去哪儿？龙谷。你要带我回老家啊？嗯。等你以后飞黄腾达了，一定要把欠我的钱还给我就是了。且待青山烂，江水枯，白首不相离。玲珑天药，隶书为证。福运娘子燕回，喜乐千秋。
龙主大婚吉时要到了。龙主，那你就赶紧换上婚服，我们先去集合了。啊，燕回，燕回，燕回，起床了。虽然是假成亲，但好歹也是成亲嘛，你重视一点。还早呢。早什么早啊，你还得梳洗化妆换衣服呢。我今天早上来的路上听那个代理国主说给你准备了一件喜服，还遣人送来了金银珠宝首饰什么的。这么隆重啊。你说人生能有几件大事呀，生死成婚。好了，开始吧。别动。我好久没有给人办大事了，别动。完美。燕回姑娘，公子命我送来青丘嫁衣，庆贺您与龙主大喜之日。姑娘，您这是办喜事还是办丧事啊？啊？幻小燕，你给我画个什么？我在碑林中为那些将死之人办冥婚的时候，他们最喜欢这种妆容了，都说这种妆容是最为祥和的。你快别说了，到时候天耀真的给我办冥婚了。有这么吓人吗？我倒是觉得挺好看的。这小姑娘，你的审美倒是挺别致的。这是自然，我这可是在好多张死人脸上千锤百炼过的。你给我闭嘴。千百年来玄妖通婚，自大国主之后就属姑娘与龙主了，要是两族所有人都能像你们一样自由嫁娶就好了。福芳姑娘是不是也有心上人啦？莫不也是玄门人？我才不喜欢玄门人呢。我只是觉得能跟自己心之所属的人白头偕老挺好的。我倒是觉得他就是一个喜欢的玄门人，看破不说破。今日是姑娘的大喜之日，莫说我了，吉时将到，让我来为你描妆吧。走啊。诸位有礼。为什么大家还待在大殿外面？严先生狂妄，竟在殿外设了关卡，说进殿者须依由他审视，就连长兰公子与我等皆不可例外，简直是莫名其妙。是啊，我们诚心诚意来为龙主庆贺，可严先生还如此刁难我们。这老先生，我之前听我父亲说过，那规矩极多，以前在青丘时就十分迂腐，后来消失了一段时间，而这如今又出来了，还这么折磨人。其实严先生此举也都是为了保证龙主大婚能够平安举行，诸位理应配合，莫再多多抱怨。是，那是那是。龙主这次在我们青丘寻得秘宝，迎娶心腹，实在是大喜之事，也都需要天下的共贺。
茶荒乃青丘护国之祸。青丘这是有什么新的情况吗？玄门听闻妖龙逃至青丘，取得青丘至宝，今日又与您的同门师侄燕回成亲，这青丘喜上加喜，特此换来山茶花海庆贺。青丘这是在侮辱我们，弃我们玄门无主。你速回广寒门，集结众人，请求玄门各派支援三重山。素影真人命星陨落，凌霄真人下落不明，若此时同青丘开战，必定是以卵击石啊。什么以卵击石？欺斩他人之气，灭自己的威风。这青丘接二连三地欺负我们玄门，若我们不给他们点教训，等他们越过三重山跨过黑河就晚了。等仙门各部到齐，我要让青丘寸草不生。这方向我看不清，发染尽离思，陷阱两极，赤峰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落烟灰消声，画着你的剪影一遍又一遍，吻着你的侧脸一幕又一幕，黄昏醉了相思，丰富过一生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春老深情不变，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隐于无尽。飞花坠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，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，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，此间有事情难尽。